真的先讨厌鬼，越看越火，每颗水果都捏。那个很烦嘞，那个真的很讨厌。你知道我就看到卖场啊，就很多阿桑有没有，就会看到，比如说水蜜桃，就是要看四家，然后都要这样子捏，捏下去的时候指甲就陷进去了。对，就这样陷进去之后，这样也就算喽。啊，怎么了？他还给你试吃，甜点就看酸不酸。今天我煮汤的可能要甜一点，他觉得他点了头，表示他要对不对？放回去拿另外核心的。哎，真的呢，你都掐试这个了，这个表示是红的，你为什么还要拿？你讲这个是真的，我看人家在选试家，现在是试家的产季嘛，他在捏，然后那个人就说，哦，太太你不要捏了，他就去里面找两个卵，那这两颗你看有没有卵？里面拿出来说，啊，这两颗你看没有卵，你就完蛋了。哎，世家真的最讨厌，因为熟透的一轻轻一捏，整个就烂掉。其他人不会。那个西瓜摊很困扰，因为每个人哦去买西瓜刀，敲一下，敲一下，来敲一下。啊，那个老板娘受不了，你知道吗？他在敲你的头。之前去跟我朋友一起去逛好市多的时候，看那种袋装的葡萄，很夸张，它装在袋子里面，你有时候一打开就可以盲吃。就看到一个壮汉哦，他直接从里面直接拿出来，直接偷吃，吃完再把它塞回去，他也没有洗哦，上面都是那种果粉，超夸张。你没有检举他？那时候没办法，那么壮要检举啊，那太恐怖了。你呛出你的名字，人家就笑了。没有在这个卖场最常看到什么礼盒装的水果，对不对？他就会这样看，哎，这颗好漂亮，那颗好漂亮，收集起来，然后装在他自己要的那一盒。啊，还有这样子，就是交换跟别的盒子交换，然后放到自己那盒里面，都是最漂亮的、最大颗。大卖场哦，有时候遇到 OK 真的很烦。我就一次要给我孙子买鞋子，我去退货嘛，结果前面排一个，你知道吗？排一个你知道他带一个水床，我就排在他后面。啊，你水床困瓦困瓦，当瓦的呀，啊，可以当还可以换吗？他真的要换他哦，那没有发票，还不知道刷哪一张。还一张一张过滤是哪一张？后面已经排快十个人了，我要等他的水床，我要等好久，等到我都生气了。有保固到一年以后还可以退吗？不就是顶多就是一个月之内啊？没有没有，他永久，永久的，永久，永久，睡到火化也可以去退。火化然后拿去退啊？他给你两个选择啦，一个是床一起火化，一个是床拿去退。真的，他们还有那种服务哎。那大卖场最让你享受的地方是什么 ？A 试吃试用拿不完 ，B 冷气吹冷气遛小孩 ，A 还是 B 呢？来，请举牌。啊，俊逸，你会去试吃哦？会，你林俊逸呢？对啊，啊我戴口罩呢。啊，你吃东西戴口罩戴面具戴帽子。不是，因为好事多的有一些很新兴的商品哦，他可能会现场煮给你吃。然后有一次我就看到一群一个大排长龙，他想说前面一个蓝蓝的箱子，然后它是一个新的泡面嘛，结果。我仔细看才发现它是一个老牌子的干面，炸酱面，哎，炸威力，对啊，哎，那个很老啦，它是新口味，就这包吗？嘿，然后我一次吃啊，我扛了两箱回家，这个我也有假的，这个我有买，就是威力炸酱面的酱啊，好像是菜比较多，对不对？对，然后它有加蔬菜，对对对，好吃，它面比较宽哦，它面比较 Q 啊，哎，不吃不知道，一吃吓一跳，好吃假的，真的好吃，真的比较好吃。像那种面馆煮出来，它这个酱啊，就是维力炸酱面的酱，它面体跟维力炸酱面不一样，不一样。然后它有加一些就是脱水蔬菜，它是老北京炸酱风味。我们以前家里蛮常去那种大卖场试吃试用，像我们之前大学哦，想要出去玩的时候，因为那种沐浴乳什么，要一次要带很多罐，那就很麻烦。要出去玩之前，都先去拿试用包，我们就去问那个卖场的人说，哎，啊这可以给我们用一下，我们好用，我们回去买。结果我们就拿了一堆，我们跟五个人轮流去拿一堆，那就不用带那种大罐了，不然那好麻烦。嗯，不然我们之前也去试吃东西啦，像我们之前呢去好市多吃到一款这个炖猪鸡脚汤，这个不会就是我们这个吧？哎，应该是有，应该是那个，有猪又有鸡，猪鸡都有。对啊，那时候我们加去试喝一下，就有发现它那个有那种胶质感，真的，它的猪脚跟它的鸡脚有融进去的感觉，混在一起的蜜丝味道，对，而且有那种鸡汤的味道。那时候我们家吃了一口之后，哦，结果拿了好多箱回去，好吃，到现在都还冰在冰箱。
这个真的蛮不错的。它里面还有红枣，对，里面有红枣，喝起来会有点甜甜的，然后又有一点胶质的感觉，就嘴唇都会黏。这感觉就炖很久那种感觉啊，不然在家里煮这种东西其实蛮耗工的。对呀，哎，林先生，我们现在在喝汤，你还在给我吃面？你们可以这样，刚好一组。啊，我可以吃面，好吃。哎，这汤也蛮好喝的。对，汤蛮好喝的。我跟你讲啊，制作单位像这样的一个面皮呢，两分半的时候要捞出来过冷水，再回去浸15秒，然后再出来拌，它才会弹牙。哇，好，我们这几旁边人在做吃的。对啊，对啊。那像我拿试用包，是我姐姐今年1月刚生，所以我都会去帮她拿着试用。然后有时候如果自己晚上流量比较多的时候，我也会没有。尿布也可以代用啊。也可以啊，也可以啊。不行啊，你那个要，哎，你那个要擦擦擦擦，你是爵士好爸爸。有带过帮小孩换过尿布吧？没啊 ，OK。啊，这个真的很好用啊，拉拉裤。有时候你会在卖场，你除了试吃可以吃到，那他们也会有一些小家电会现场做给你看，然后你就会看到说，哎，很不错哎。因为那时候我就看到这个双口锅，然后双口锅，我那时候在疫情的时候，我觉得超方便，因为你知道疫情只能在家，每天都要煮，然后你就要一直煮，我觉得好麻烦。我就看到这个双口锅的时候，它是这样子。哦，分两个，哇，它是这样子，一干一汤。哎，这下面是白饭，嗯，这下面是你可以煮鸡汤，哦，这样子是不是就是两菜一汤一饭？它等于40分钟可以煮好一桌啦。对，就然后我也不需要就是一直弄油烟味，然后在那边炒。它等于是两个电锅这样哦。对，看起来分量很少，很少，对不对？可是我们一家四口是刚刚好的。嗯，我的疫情期间也是看购物台啊，哦。面粉跟面粉，那一点点水啊，就变成面条了。哦，这太棒了！哦，对，我买回来做一次而已。面机做一次，面包机也是做一次。概念啊，你那个火锅，那不电锅很贵吗？不会，嗯，就1000出头。哎，那很划算，可以啊，可以啊。比一个电锅还便宜哎。对，而且还可以煮，如果要煮甜的，要炖甜的，然后也可以做蛋糕。对，它可以省时间呢。好赞，适合我这种小资女。台湾大卖场有让小孩子排队。有哎，小孩子排队试吃，其实我跟你讲，在国外是不可以的，来自世界各国的人都有，所以他不知道你的小孩吃这个会不会过敏，所以不能让小孩自己来，一定要家长带过来。还有就是汤，对，所以我觉得台湾的在大卖场给人家试吃的这些试吃员，你一定要有这个概念。我都推一个这个，前面做阿宝，后面做阿丸。旁边有个皇太后，我们就7点多就推荐去大�卖场试吃，一次就4份，试吃要有学问哦，你要排那个好的寿司，你要先去看他今天卖的怎样，如果卖的很好，我们就算了，就没有了啊。你要是看他很盛，你就等7点半，你就随便绕一绕，绕一绕，绕，哎，开始发寿司哦，就我们四个就推过去，因为那天阿妈刚好哦。输钱，所以带他们去吃。打完之后我肚子好饿，等一下啦，7点半才可以。有一种卖场啊，是输钱，小孩无故被试吃，就是有一阵子流行那个伊比利猪嘛，就全程没有猪味嘛，就煮一锅在那边，然后用那个杯子装着，牙签戳着，然后小孩经过，小朋友啊，那小朋友就傻傻啊，他就给你放进去了，那小朋友莫名其妙嘴巴多了一块猪肉。然后就哇哇叫，我说为什么这个阿姨要喂我吃？我告诉你，嘴里面放一样，我还是要提醒，很多宗教的这个禁忌呢是不准吃猪肉哦。对啊。所以你随便这样子给人家放小孩的嘴巴，你真的不知道你会犯到什么戒哦，那个是会翻脸的。有啦，现在台湾的美式卖场是不禁止小，就是小几12岁以下不能单独排队拿试吃，对，都是阿嬷带就可以了。对啊。而且都吃好饱，排过去又回来再排一顿。吃好饱。台湾有些卖场很适合遛小孩吹冷气耶，因为卖场有一区是玩具区，就是童书啊、玩具啊，他们在那边都会有放桌子、椅子，然后就摆最新的，就是他们可能现在在卖的那个玩具，或者是我们家具卖场，他有专门帮你看管小朋友。就是有陪玩姐姐，然后大人就可以去那个买家具，然后那边有很多卖场是有卖，就是卖脚踏车或是滑板车，小朋友就是他就会帮小朋友戴好就是安全帽、护膝，然后试骑。嗯，IKEA，然后小朋友一个下午就很好玩。IKEA 还会写一个标语说不要放进来带走你。对，不要忘记把你小孩带，直接就走了。差不多快要20年前，因为那时候小孩很小，然后我们就把小孩放推车，哎就被骂哎。对，然后后来才知道说哦这是非常危险的，不可以。对，那我一直以为
最有在宣导，可是现在还是看到那个，还是很多、啊，还是看到小孩坐在那个车上，而且车啊，我还看到、就是，因为刚刚有个阿嬷就讲说前面坐一个，后面坐一个，旁边坐一个，對對對，你不要这样，还有一个。中间还有一个那个站在那里，不是中间有一个那个座椅啊，那是座椅吗？那椅子，那是给小孩坐的 ，baby 很小 baby 的嘛，对，可是有些。他只是挤得进去，他就给他坐进去。但是小孩坐车子里面的危险是在哪里？因为怕他会掉出去，走下那个手扶梯下去的时候，他重量太重，往前翻。像我女儿还没两岁，快两岁，她就很适合坐在前面，就是那个小位置。然后就是像我就超喜欢带她去。其实大卖场的告示牌都是那种颜色很鲜明的，比如说就是红色、蓝色、黄色，然后是1、2、3这种，就是很明确的数字。然后我带我女儿去的时候，她都会比，她都会说，因为她现在还不会讲颜色，她就会说色，色，然后她就叫我去念，说这是什么颜色这样子，然后就说哦那个是红色，她 cue 你念了，对，她 cue 我念，她说色，我说哦红色，然后她就说一，然后我就说那个是5这样子，然后我就这样边逛边玩，就是差不多两个小时就过了，所以我也很喜欢带小朋友去，他可以吹冷气，因为那个温度很刚好，肚子饿的时候就去试试，对，对啊，然后整台车推回家，而且卖场还很贴心，他会提供饮水机。就如果你的 baby 真的很小，还有那个什么，然后你还可以泡奶。母婴室，对，不用你试吃完，隔壁就可以试吃果汁啦。啊，我大人可以试吃咖啡啊，什么都可以吃。没加多啊，喝啦。哎呦，真的有果汁，然后有床，他就顺便睡了一下，是睡啊。最后回到 IKEA 睡觉。啊，有人夏天哦，因为在家里面吹冷气撩电嘛，对，去卖场边关边吹冷气，然后看电视啊。对，然后回到家里面发现自己冷气也没关。到底大家在卖场享受什么？到卖场让你最享受的地方是，听听 KOL 怎么说。我选 A 就非常非常爱试吃，或是拿一些试用包，像是卖场会有一些酒类的试喝啊。有时候你看这个产地可能不是你很喜欢，或是你看它这个酒瓶其貌不扬，就一试喝才发现，哇天哪，惊为天人，然后带回家吧。所以呢，这时候立刻买单，保证不会踩雷。试吃试喝又不用钱，然后重点是像一些女生的卫生用品啊，那些都可以拿，像一些保养品也是。那像我自己本身很喜欢吃一些樱桃，那就去排队就可以拿到好多好多的樱桃。根据调查，多数 KOL 投给了 A， 试吃试用拿不完，得票比例82%，你觉得正常吗？哎，来不得了了，所以哦。高达80%都选择先试吃哈，吃不进账。选 B 的不正常，请喷。请问你们，如果有人喜欢我们的讨论，哎，那就快订阅我们的 YouTube 频道，并按下小铃铛，收看我们的最新影片。那还想看其他更多影片？哎，那就可以点选旁边的影片哦。8月1日起，周一至周五晚间9点，请锁定。我就问你正常吗？